开饭了，家人们。哎呀，这地瓜粉，老公来口肉，大骨头炖粉条。看这几小菜做怎么样，媳妇？太香了，太香艳了，老公。来点伙食，来个小雪肠。牛筋肠，晶莹剔透的，老公来，都吃吧，筋不筋的？筋的是吧？好吃，这小味儿太像样了。都不用莹莹说了。家人们都得点红心，是不是？谢谢家人们了啊！这小血肠就是有点细，拿个猪尾巴，猪脊骨，猪尾巴。谢谢家人们啊、哦！感谢家人们。